小水滴，折射生活无限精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C， 今天又跟大家分享一个又好吃又有创意的菜，我自己给它起了一个名字，叫做鸟蛋龟炒。这是我们准备的一桌材料，有土豆丝、鸡蛋、盐、面粉、生抽、五香粉和孜然粉。哎，好像少了些什么东西哦，少了葱。那我现在去摘一些葱吧，再摘点自己种的葱。好啦，葱摘回来啦。那现在我们先搞一下我们的土豆丝。首先就是把这个土豆搞成丝，接着我们要用凉水泡一下，一定要用非常凉的那种水，有点冰水，千万不能用热水哦。在泡土豆的过程中，我们先搞一下我们的鸡蛋。好，首先这个鸡蛋呢，就是要把这个蛋黄和蛋清分离。好，分离完成。现在我们先把蛋黄放在一边，然后我们这个土豆丝也搞好了。我就是先拿冰水泡大约5分钟，接着再把水去掉，再用凉水冲一下，再把水去掉。现在就是这个样子啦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下入这个蛋清，在下之前稍微搅拌一下就行了。倒入。好，接着我们下面粉。我这个土豆比较大，有这么大一个土豆，大约就是2勺面粉，这个勺子2勺。好，接着我们再加入少许盐，看你这个土豆的量，再加入多少接着加入生抽。最后来点胡椒粉，增加点味道。好啦，我们就开始戴上手套，把它搅拌均匀。已经搅拌好了。其实我刚刚下的那些料呢，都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定。好，现在搞好了，我们可以下锅煎了。在开始之前，我们先导入一些油在锅里面，不用太多，再把它刷开，薄薄一层，把它刷均匀，地方都要有。还是不需要开火，我们先把土豆搞成鸟巢的形状，在锅上面，记住中间要预留一个洞哦。搞定，现在摆好了，可以开火喽。把火开到中火，不要急着下蛋黄，要听到这个土豆发出清脆的响声，代表这个鸟巢才 ready。咦，好像听到声音了，我来看一看。看底部已经基本凝结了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放入我们的鸡蛋啦。小鸟龟炒，鸟蛋龟炒，很漂亮吧？我们现在翻一下，哇，翻过来了，这个也可以了。了，我们就把它翻过来。好，翻过来以后呢，我们就撒点葱花，还有一个
好就做好啦。哇，完美！生鱼煎好啦，看一看，哇，这个味道非常香。戳开这个蛋，里面的蛋还是溏心的、爆浆型的，特别好吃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订阅、转发。Thank you。